大花，来你吃。大花，吃大花。大白，啊，大白，大白白，什么白呢？吃。大白，大花还吃。有点啊，再说。老板知道。10块钱，你拿花10块啊！大白吃饱吧？要不吃点，一会儿就吃点大花吃啊。什么杆来了？什么杆？什么杆快吃吧？怎么样？大白，什么杆？什么杆过来了？快吃吧！快过来！咪。吃吧，待会儿你看这个吃，等会儿上，待会儿上来，吃了，待会儿吃。吃饱了，还有鸡蛋呢。大花，这样吃，大的头。大花吃完了，来大花。大白，你吃了啊，大白。你俩快吃。胖菊，下来，胖菊，胖菊下吃饭。胖菊，胖菊，胖菊，小胖菊来啦！吃猫粮吧，给，胖菊去吃猫粮去了。对吧？行不？吃猫粮吧。胖菊，吃猫粮吧，来吧，吃吧。小鸡叔，
你就爱吃家燕薯，昨天没吃够，今天给你带的。快点，那你整罐头吃啊！啊，你整罐头吃啊！放你你的山上出来吃啊，搁外头你吃啊！你要吃那家燕薯，拿吧吃，吃吧，吃啊，吃饱吧。快吃，看到啥了？嗯？大家看到什么了？快吃！这样吧，干嘛？快吃啊！你去吧，去吧，去吧。等他吃饭呢，吃饭你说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点，快。好妈妈，好妈妈，你。来，咪咪，快走，过来，来，帮我，来，咪咪，来，咪咪。咪咪，还有啊，那行。咪咪，你过来了。喵，过来了。过来了。喵。走吧。你，走吧。哪里？对，还是吃吧。